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到了冬天，天一冷，就容易感觉皮肤干燥、口干咽干，嗓子里有痰，特别黏，就像趴在嗓子上似的。还有明显的鼻塞、头晕、头沉，走路也没有力气。晚上睡觉踢被子，一不小心着凉。忍不住使劲咳嗽，白天还好一些，一到晚上就咳得更严重，感觉肺都要咳出来了，搞得全家都休息不好，失眠。评论区有不少的朋友也是有相同的苦恼，小区的刘阿姨也是，总感觉喉咙里有痰，一开始没有放心上，后来开始咳嗽，夜里也咳得没得睡。到医院一检查才发现肺部已经千疮百孔，甚至还引发了心衰。肺为胶状，喜润恶燥，不仅怕干燥还怕冷，所以冬天特别容易伤肺。肺部的问题发生率在上升，而且也是越来越年轻化。20岁之后就要开始注意了。中医讲，肺为气之本，人的正气、胃气来源于肺气，帮助抵御外邪。米老中医提醒，老年人的肺气虚，年老了，肺部的养护很要紧。今天分享一款93岁的名老国医，经常用它煮水喝，可以润肺止咳通便。一起随着视频看看具体做法吧。首先准备一个苹果，苹果是一种老少皆宜的水果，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在平时不仅可以生吃，也可以煮熟，同时也可以榨汁。每天吃一个苹果，可以为我们身体提供多种营养，同时也能够增强身体的抵抗力和免疫力。因为苹果当中富含的丰富膳食纤维，所以苹果也是一个得力的减肥小能手。在日常生活当中，很多减肥的人都会通过选择吃苹果的方式进行减肥。它的功效和作用具体有哪些呢？第一，辅助降低血压。在苹果中含有大量的钾，当与身体中的钠离子交换时候，可以使多余的钠离子排出去，降低血管的张力，从而达到降低辅助血压的作用。第二，促进消化。苹果有中和胃酸的作用，促进胆汁的分泌，能够缓解消化不良的问题。第三，止泻通便。苹果中含有大量的纤维物质和果胶，可以有效吸收细菌和毒素，有止泻通便的作用。第四，增强免疫力。苹果富含维生素 C 和抗氧化剂，有助于增强免疫系统和预防疾病。第五，降低胆固醇。苹果中的果胶和纤维素有助于降低胆固醇和稳定血糖水平。第六，促进消化。苹果中的膳食纤维有助于促进消化和肠胃蠕动。第七，美容养颜。苹果富含维生素和矿物质，有助于保持肌肤健康，延缓衰老。第八，增强记忆。苹果中的抗氧化剂和有益物质有助于增强记忆力和大脑功能。苹果洗干净之后，把它切成片，切好的苹果片放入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一个雪梨。雪梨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润肺止咳。雪梨有润肺止咳的作用，对于那些患有咳嗽、喉咙疼痛的人群来说，雪梨是可以起到缓解症状的作用，对于咳嗽引起的气管刺激有一定的缓解效果。第二，清热解毒。雪梨性凉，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可以帮助人们清理体内的湿热，减少因湿气引起的口舌生疮、牙龈出血的症状。第三，缓解便秘。雪梨中的纤维素含量高，可以促进肠道蠕动的作用，有助于排便，缓解便秘的症状。第四，预防心脑血管疾病。雪梨中含有丰富的钾离子，可以有助于调节体内电解质平衡，预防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。第五，保护胃黏膜。对于胃酸过多引起的胃痛以及胃溃疡患者，食用雪梨有助于缓解症状。雪梨中的粘质物质可以保护胃黏膜，减少酸性物质
对胃壁的刺激。雪梨洗干净切成片，切好的雪梨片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几个金桔，金桔的功效和作用。第一，止咳化痰，金桔可以起到止咳化痰的效果，还有一定的药性，可以起到防治哮喘和支气管炎的作用。第二，提高免疫力，金桔有提高免疫力的功效和作用，因为金桔中富含维生素 C， 而维生素 C 可以提高细胞的质量，保持细胞的活跃度，从而提高杀菌能力，进而增强人体的免疫力。第三，防寒防感冒，多吃金桔可以增强人体的抗寒防寒能力，还可以将金桔和生姜一起用热水冲服，或是把它的皮和白糖一起煎水，都可以起到预防感冒的效果。第四，防治心血管疾病，金桔有防治心血管疾病的功效和作用，因为金桔含有维生素 P 和维生素 C， 维生素 P 是维护心血管健康的重要营养素，能强化微血管弹性，而维 C 可以提高人体细胞血液流畅的程度，防止血液粘稠阻塞。因此，金桔对防治血管硬化、高血压、动脉硬化等心血管疾病有一定的作用。金桔洗干净，对半切开，切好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15克枸杞。枸杞第一可以明目养肝，枸杞对于改善眼睛疲劳、保护视力有着良好的效果，同时枸杞还可以清肝明目。第二，调节免疫力。枸杞中含有多种天然活性物质，比如枸杞多糖、枸杞氨酸等，具有增强人体免疫力、提高机体抵抗力的特点。适当的食用枸杞不仅可以预防感冒、提高抗病能力，还可以调节人体免疫功能，有助于身体健康。接下来把苹果、雪梨、金桔放入锅里，加入适量的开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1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煮好之后再加入冰糖和枸杞，把这个冰糖煮至融化，就可以盛入碗里慢慢享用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